堂蹈火，在所不辞，请鞭笞我吧。公瑾，出血过多了，只不过是皮肉之苦罢了。哈哈哈，多亏你们看得上我这把老骨头。这伤不碍事。请鞭挞我吧，公瑾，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失血过多了，刀山火海，死亦无惧，我早有舍弃一切的觉悟了。公瑾，保护好我们的江东。我这把老骨头不算什么，未成大义，死不足惜。铁索连舟而行，东吴水师可破，两军阵前不斩降将，盖有负公瑾重托。披甲转战南北，攻城略地，尚不惧生死，又何惧鞭挞？斩降之术，应是力导。东风已起，点火冲啊！赤壁今已寒，犹忆当年火。公瑾，不要手下留情，亲身为国，死亦无怨。良禽择木而栖，贤臣择主而事。老夫来助丞相一臂之力，终不敌沧桑岁月。皮肉之苦，我岂会倒下？为国受苦，不足挂齿。吾赤诚之心，愿丞相明了。若用此计，江东水军不足为惧。这把老骨头，看来是不行了。